在传进去。他怎么在他脸方向呀？之前不喜欢这叫冰冷，行，不能再吵。哎，走吧，你俩我俩选啊，一个我一个，行，这样。老公，我想看看发后面，我说你看，老公想现在好像有点，怎么讲呢？发后面，可以说一下，我穿后面，对，好吧，我这样，我这样，你说这样，你是不是这样？我让这下来看，简单的写到这里，这个可以来一个，放在一块儿交。我还想面，先面好吃。哎，好，这样好吃啊，那了，你要什么？我这个我这个，很有意思，很有意思啊。你看，我说说我也是，平时的啊，这些哇，你真香。